冰箱里的3种食物可能是白血病的根源，建议别给孩子吃了。白血病这个令人闻之色变的疾病，近年来在儿童中的发病率有上升趋势。虽然白血病的成因复杂，但饮食习惯被认为是一个重要的影响因素。今天我们就来谈谈冰箱里可能潜藏的白血病风险，特别是3种常见的食物，它们可能是白血病的根源。为了保护我们的孩子，建议家长们别再给孩子吃这些食物了。1. 了解白血病。白血病是一类造血干细胞恶性克隆性疾病，克隆性白血病细胞因为增殖失控、分化障碍、凋亡受阻等机制，在骨髓和其他造血组织中大量增殖累积，并浸润其他非造血组织和器官，同时抑制正常造血功能。其症状包括但不限于贫血、出血、感染发热以及肝、脾、淋巴结肿大和骨骼疼痛等。白血病的病因目前尚不完全清楚，但研究发现，某些化学物质、电离辐射、病毒感染等因素都可能诱发白血病。而饮食习惯作为我们日常生活中可控的一个因素，也需要我们高度重视。2. 冰箱里的3种风险食物。1. 罐装饮料。罐装饮料是孩子们非常喜爱的饮品，但很多家长可能不知道，罐装饮料的罐子内壁往往涂有一层保护膜，以防止饮料与金属直接接触。然而，这层保护膜在高温或长时间存储过程中可能会分解出有害物质，如双酚 A。BPA 是一种已知的内分泌干扰物，长期摄入可能增加患白血病的风险。此外，罐装饮料中通常含有大量的糖分和人工添加剂，这些成分对孩子的健康也有潜在危害。因此，建议家长尽量避免给孩子喝罐装饮料，可以选择瓶装水、纯果汁或自制饮品作为替代。2. 加工肉制品。加工肉制品如香肠、火腿、培根等，因其便捷和美味而受到孩子们的喜爱。然而，这些加工肉制品在制作过程中往往会添加大量的防腐剂、色素和香精等化学物质。这些添加剂不仅对孩子的健康无益，还可能增加患白血病的风险。研究表明，加工肉制品中的某些添加剂，如硝酸盐和亚硝酸盐，可能在体内转化为致癌物质。因此，建议家长尽量减少孩子食用加工肉制品的频率，多吃新鲜、天然的肉类食品。3. 含有农药残留的蔬菜水果。蔬菜水果是孩子们日常饮食中的重要组成部分，但如果这些蔬菜水果上残留有农药，就可能对孩子的健康造成威胁。农药残留可能通过食物链进入人体，对孩子的免疫系统造成损害，从而增加患白血病的风险。为了避免农药残留的危害，建议家长在购买蔬菜水果时选择有机产品或绿色食品，同时在使用前用流动水彻底清洗。此外，家长还可以鼓励孩子多吃富含维生素 C 的食物，如柑橘类水果和绿叶蔬菜，因为维生素 C 有助于减少农药在体内的吸收。3. 预防白血病的饮食建议。除了避免上述3种风险食物外，家长还可以从以下几个方面着手，通过饮食预防白血病。增加富含抗氧化物质的食物，如蓝莓、草莓等浆果类水果，以及深绿色和红黄色蔬菜。这些食物中的抗氧化物质有助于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减少细胞损伤。摄入足够的蛋白质和铁质。蛋白质是构成细胞和组织的基本物质，而铁质则是合成血红蛋白的重要元素。建议家长多给孩子吃鱼、肉、蛋、奶等富含蛋白质的食物，以及红枣、菠菜等富含铁质的食物。适量摄入脂肪和碳水化合物。脂肪和碳水化合物是人体所需的重要营养素，但过量摄入可能导致肥胖和其他健康问题。建议家长合理搭配孩子的饮食，确保脂肪和碳水化合物的摄入量在适当范围内。保持良好的饮食习惯，定时定量进食，避免暴饮暴食和挑食偏食。同时，鼓励孩子多喝水，促进新陈代谢和排毒。白血病虽然可怕，但并非不可预防。通过调整孩子的饮食结构，避免摄入可能增加白血病风险的食物，同时增加有益健康的营养素摄入，我们可以为孩子筑起一道坚实的健康防线。作为家长，我们应该时刻关注孩子的饮食安全与健康问题，为他们提供一个良好的成长环境。记住，预防胜于治疗。